真的，我说你最近怎么不回家，而且是跟六六搞在一起？子珊，你看看你自己的样子，像一个丑八怪。我带你出门，都觉得丢人。 是我最好的闺蜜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子对我？振东这么好的男人，真不知道有什么福气在他的。他优秀，我喜欢，而且他现在是我的人了。你识相的，赶紧跟他离婚。你知不知道你现在自己有多可怕？我以前。 真是瞎了眼，小弟。 你今天怎么有空回来了？不用上课吗？小弟，你干嘛呢？嫂子，你别管，我要打死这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！可以啊，现在连你哥你都敢动手了！你给我让开！嫂子。 你是该走，你现在已经闹得我们两兄弟的不和了。小弟，算了啊！父母去世的早，都是嫂子一个人照顾我。 供我上学，你现在成功了，有钱了，还在外面找别的女人，糟糠之妻不可弃。难道嫂子为你付出的还不够多吗？外面的女人喜欢的是你的钱，只有她爱的是你的人，你自己好好想想吧。 男女用心创作快乐，大家好，我是六六，喜欢我们就关注七点半，每晚与你不见不散。